哎，出发喽！是，看这个跨海大桥了吧？哦，珍惜你现在所看到的画面。啊，为什么？因为呢，我们这一集做的是深度。这个地方呢是大家观光客都会来的地方，所以我们这次的观光客的景点就只到这边为止。真的假的？我不是来当死观光客的吗？我们接下来要深入澎湖的各个角落。导演是这么说啦，他说我们接下来去的地方呢，大家都没去过。他是不是这样说，我也不知道，对不对？反正我来澎湖几次，有人敢跨这种海口，我们就敢去做。哎呦，然后珍惜这个画面，来，你再回去看一下跨海大桥，因为接下来你看不到。这回要来看看澎湖一定要走，但未必人人都走的行程。吊脚卷大家都知道，但是不是人人都会钓。包船出海是怎么玩？去哪玩？好的，出游前先来吃个在地生采的好滋味。曾经在20几年前，我尝试了我人生的第一次的海葡萄。啊？对，你说吃吗？还是吃？那时候看到，我还是在卖场看到，我把它买下来之后，我觉得很特别，因为我曾经在日本吃过，我们台湾开始在种，开始在养。你会不会看到这个地方？它不是只有海葡萄，它还有什么？听说还有酒吧。真的？而且还有一个东西最近禁捕了，但它居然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对，但没有关系，不知道。对，不要有期待，因为现在没有伤害，好不好？而是在这一片海里面，这一片他自己养殖的东西里面，都有可能去有一些你想象不到的东西。宝藏。对，好不好？啊，这样充满期待，练我怎么大哥，666，哦，666，你好。你好。我听说你有在种海葡萄。哦，对，啊，你怎么想要种海葡萄？因为藻类是未来一个气象，刚好见证在很早，好像台湾也养不起来。对啊，我们澎湖的水质又 OK。所以你现在这个是海藻啊？对，这海葡萄吗？啊，这就海葡萄吗？对，好像还没好哦，比较小哦。没有，现在是季节问题。现在是上次的，属于比较冬天的。哦，那夏天的海葡萄就更漂亮。所以它有产季吗？有产季，所以它产季是夏但是我们已天，经控制到全年都有。全年都有。啊，你种是种在哪里？在水池里面，一般是一个棚架放在水池里。那像现在比还早一点，再过10天以后，它就会这么长。啊，它会比较大颗嘛，对吧？大颗就这样而已。差不多就这样子。对，这个可以吃了嘛？可以。那就是满满的海味，然后很特殊的啵啵啵的口感这样。它真的还是那种 baby 海葡萄的感觉。它那个啵啵啵还没有长到很大。你刚刚说那边是过滤，对不对？对，采后以后放在那边。所以待会把它采起来，然后就放在那边，这样去净化。还要用人工一串一串的拔。啊，这怎么拔？就是这样，我们这很长嘛，这我们找到了源头哟。对，就拔一块，把串这样，整串都是这样。老板，而且这么长。哇塞！有长得这么长。这么长？对。它是描下去吗？还是怎么样把它放在上面？也是海葡萄，把它覆盖在上面，往上面，再用网再把它夹起来。所以我现在把它拔起来，我放进去它就会长。对。哦，真的。而日本它为什么会崇尚这个问题？它的再生能力强，它用这样整串去种，就覆盖下去，它就吃什么啊？它吃海水里面的营养素、微量元素。那我们也没有不知道这在吃什么，所以它季节到了它就长出来。季节不到嘛，你就长不出来。所以你也不知道，我们也不知道营养，它在吃什么营养啊？但是我知道营养，当然就不稀奇了，因为每个人都种得起来了。啊，它会像比如说我们在种菜，还有杂草，把杂草拔掉。没有，这是控制。哦，你还是有控制哦。对，控制。啊，你怎么控制？对啊，你怎么控制？也是个机密。那我们不要录，你偷偷告诉我。他现在就是这样子，就是2个，一个是他真不知道，另外他知道的机密我不跟你讲，差不多这个意思。哎，那你还有别的藻吗？这个叫做海木耳。你说这叫海木耳哦？对啊，好可爱哦，好像那个啦啦队的彩球。哎，我发现你的那个藻啊，还是海豚都很干净。对啊，像好这个没有大。没杂质。这个多大开始养它？没有，它就一直分裂，它把它打掉，它就再长，打掉就再长。哇，好像涡虫哦，断裂生殖。啊，所以说这个我现在放在这边，它就一直长吗？对，就像这样子，它就一直长，没有停。一直长，但是它不像海葡萄，它就比较有藻味。好吃。藻味，我们台湾人有的人不喜欢藻味。它这个吃起来有一种铁质的感觉。铁质？
枣应该多少都有点吃吧？没有，刚刚那个海葡萄吃起来不一样。那个海葡萄它跟一般藻类不同，因为一般藻类含碘太高嘛，但是海葡萄就比较没有这种。哦。哎，那个我是听说这样，你们这边好像还有9孔的。对，但是我就一步一步的，一步一步是一步步这样介绍。这里我介绍一个。你总共有多少品相在这边？等下走完就知道，走完就知道哦。哎呦，它就是海葡萄，但是是红色的。哇！有一种讲法，红的好喜，对不对？哦，好漂亮哦！这个也会像它一样会再长大一点？没有，它就这么大个而已。这么大个。哇！这也是很大，漂亮了吧？是很漂亮，是很漂亮。哎，它们像它的这个球球是比较椭圆形的，绿色的是比较圆形。因为老花你可以拿远一点。衣服哎。它这里可以吗？可以哦，刚好。哦，对了。对不对？它是椭圆形的。你可以尝啊。可以吃吗？都一样。它味道其实是不是跟绿的海葡萄差不多？哎，它会砍息耶。对。藻类、胶质啊，它的胶原蛋白什么？它跟刚刚那个绿的海葡萄比较，它比较脆，它的筋比较脆，它的筋比较有沙这样。刚刚那个绿色吃起来尾韵还是会有一点像海苔的味道，这个就没有。不同藻会不一样嘛，各的味道不一样。你看它的那个砍息真的很夸张。哇！你们看到蜘蛛人哦？我们还有一个产品在，还有什么？珊瑚草。哦，这个哦。那我再问你最后一个问题，我什么时候可以看到9孔？哎，在前面。哦，好。哦，海胆。对。哦。这是刚刚那个吗？它在动吗？我的。哎，等一下哦，我想起来了，现在海胆不是不能抓，为什么没有？我们是受过县政府辅导的，他给我们海胆苗，那我们再配合民间来养看看，因为他们这几年发现到放流成效不大，对，如果民间养成功，就不会依赖野生的这么大，那慢慢就可以一直富裕起来。哦，有了啦，9孔在这边，9孔。一般9孔都是人工饲料，不然就是容器菜。我们的自己培育的海菜，很多的野生种海菜，好漂亮哦。对。就说真的，有时候你在想说，陆地上有很多学问，海里面的学问更高。为什么？因为陆地上你就算走一走路就可以看得到，海你知道下去，而且摸不透。你看到现在海不到，是什么都不知道，对不对？但它就是有难度。哦，哎，那个县政府教你这个海胆啊，它现在你现在这样养一养，你算养成功了，对不对？对。那你这只能养嘞，它可以吃吗？这次特别，他有派他们派那个他们的长官来这辅导我们。对，但是我的意思说，我现在可以拿起来吃吃看吗？等一下可以，因为他人在场，他人在场可以，因为人在场可以啊。对，他已经来了，辛苦了半天哦，总是要有回报了哦，不然现在澎湖吃海胆不方便哦。好，今天来做一个这个9孔海胆海藻炖饭哦，这个是9孔，我在里面放了白酒进来，那现在把它放进来。这是不是不用烫太久？这么大的大小呢，就大概是30秒左右。它刚刚放进去的白酒是有点可以让它稍微去一点它的海味，不能讲腥味，为什么？因为它已经够新鲜了。然后这边手进去有没有一个桶，它就行。那这边我们把里面的内脏拿下来。这个是精华。你说内脏是什么？对，再来就是它有个牙齿。牙齿。对，这边空的嘛，这边，然后这边开了嘛，这边有个牙齿，对不对？对，这个要掐掉，对。是会影响到口感的。吃起来会硌牙不舒服，它生的就可以吃了，非常好吃。奶 Q， 对不对？然后它的内脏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们今天刚刚有提到有海胆。这边的海胆是养殖成功的，那很多人会把这种就海胆在煮炖饭的时候会把它放到滚味，因为我觉得海胆对我来说最好的状态还是生的，一个是生的，一个是它没有跟任何的酱汁混搭的时候，直接吃是最不错的。像我们今天海胆，因为它养殖的关系，所以它也还没有打开的，要打开才知道有没有培育成。大哥，你可以帮我把海胆打开吗？那我这边可以边做，然后这边来橄榄油。内脏，任何的内脏，好比说虾子的虾膏或是蟹膏，你蒸完或是水煮完吃，它是很甜的。但它受热的时候，它的香气就会非常的好。那内脏这也是啊，这是包里的肝，它的肝也是一样，只是像鹅肝、鸡肝、鸭肝，
你但没有机会吃生的，但它如果是煎过的时候是特别好吃。超香的哎。然后现在锅子上面有一些东西，对不对？你就不用理它，因为待会要拿来炒东西，让它焦焦它，焦味它会有香气。好，那你现在就倒一点水，有没有？扒在锅子下面的东西把它弄起来。好，这个就是今天这道菜的重点之一。好，正式来做炖饭，海胆2颗就够了。对，不用太多。谢谢。对，好不容易富裕成功，那给它讲。可以再大一点点哦，还是要等一下哦，但是已经很不错了哦。怎么样？洋葱把它炒到甜度出来，然后蘑菇放进来。这时候要把蘑菇炒软，洋葱甜度炒出来。那现在里面也只有加奶油。奶油跟橄榄油。一般还会再放 cheese， 我这边就不放 cheese， 因为我不太想它味道会盖掉，对，盖得太明显。好，那这个我就可以把它放进去。那这个要控制住，就是它的水分不要多，它一旦水分多，那个炖饭就糊掉。这个时候就不要一次放，分批放。哇，葱不要多，只是提味。这样就好了。好喽。这个是什么品种的？麻烦。看起来好像其貌不扬，但在吃到就会见效。来，大哥试试看我们做的炖饭，用你的9孔，你的海胆，你的海葡萄，然后里面用9孔的干下来，把它做出来。好好吃哦！会当独特哦。我觉得那个海葡萄很加分诶，天然的甜度，然后又可以做一个口感。因为炖饭比较讨厌的地方是，它的饭会比较，因为你要让它饭吸进这个汤。那我可以补的口感是什么？羊菇跟鲍鱼，就是9孔。但9孔它补的口感还是一样偏软嫩。海葡萄它有几个脆的。好，非常是大拇指的。话来了，太好吃了。可以啊，很好吃。那我们要先吃哪一个？都可以，都可以。哎呦，好吃耶！有点乌醋，然后辣辣的。对啊。海葡萄很好吃呢。我觉得这个很好，这个叫什么忘记了？像血管。珊瑚草。好吃的很不错哈。哎。它现在很嫩。会吸酱汁呢。对，它的柚子。哦，这是它的9孔。好新鲜，好好吃哦！我天哪。海葡萄冰淇淋，这个一定很好吃。我以为它是海葡萄口味，它里面有海葡萄本人，这一定很好吃。吓到我！这你做的吗？哎，该做的。安尼哦，你也知影，你就想要安尼做。有内底有冰淇淋机。哦，你做有冰淇淋，这拄好。你讲家里有烤箱就算，你有冰淇淋机。超好吃的啦。对呗。而且甜。它还有把海葡萄磨成粉撒在上面哎。有啊，跟它生有牛奶糖。这很好吃哎。好好吃。你干嘛在背？还有。你是在你这边卖而已吗？有没有卖到外面？因为目前没有。没有宅配吗？没有，因为有商家要我们让他卖，我们重点是要让游客来对他点。这个我觉得，它仙人掌面已经很有特色，这更有特色。这个你要推广。真的，这个好好吃，好东西耶。那吃了以后你会感觉会脆搭。有啊。一般的冰品会吃了会脆搭，而且讲到会脆搭。你有没有吃过吗？我想带你吃一个。一定要吃这个，好棒！你会觉得哇，怎么可以这么好吃？这个是只晒一天的小管，要横向的撕，很好吃的。这会越嚼越有味道。这个是我们自己用的，可是要晾多了，夏天的时候有时候会掉比较多，或者抓比较多才有，不是天天有。这一条是臭肚鱼，臭肚鱼的小时候，你不要不相信它吃到手指头会痛到嘎吱哦。出发喽！今天这个行程是这个样子的，我们不是讲说嘛，绝对不走观光客的行程，对不对？后来今天录下来就发现，几乎都是观光客行程，对，但是不一样哦。我们去的地方呢，起码是少数观光客去。然后看我们这次的行程，
先不讲是不是观光客行程，起码找到朋友。可是我们现在这个，我觉得是真的是偏还蛮多人会来玩的耶。哎，鸟咯，现在越来越少，因为听说不好钓，真的吗？对不对？这边有船，对不对？你船就看得过去，有没有？那你就往这边绕，有没有？然后你要跑去哪里？嗨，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小铁。是。上次看到他的时候很久了，大概有12、13年前了。对，2012年的时候，你还记得？我记得啊。你是因为我要来，所以特地想到底什么时候？做功课。我刚刚还查了一下。对啊。有听说现在钓小卷不是很好钓。现在我们这边算好钓，只是这个时间点不好钓。4月份还不太多，但这2个都没有给我很大的冲击。我最大的冲击是这12年，他居然有4个小孩。阿丽喜。就冬天，因为澎湖人冬天就休息嘛，我们冬天就没游客，是，所以就闲就生小孩。哦，是，上船，对。这个时候呢，要下去钓之前，当然要有教学了。哦，导演问我说我有没有钓过，我当然有钓过啊。对，那你觉得会钓了吗？忘了，好不好？我完全没钓过。哦，那你是认真教。这样子要新手运的。对。好，这个是我们钓小管的夹饵。哦，钓小管是不勾鱼饵的，它勾在旁边。好，那我们呢，这个先把它解开，在每根的前面放就好，不用丢，因为这不是甩竿。好，那这样子把它放下去。那一开始我们先把它放到底了，哈，这边大概有16米深，手放开，好，轻轻的按着中间，让它慢慢的往下沉。好，你看哈，现在不会跑了，对不对？这样就代表到底了。好，那到底之后，小管是底栖性，可是它不会在地上。他说我们要先往回收。好，大概收个3、4、5、6、7、8、9、10，随便你。1、2、3、4、5，我习惯收5圈的。好，收回来把它固定住，然后放在这边。对，20、30秒拉一下，好，就这样子往上拉。现在因为还没钓到嘛，你要先习惯一下铅块的重量是这个重量，好，就是这个重量。那如果有上钩，我们通常就是往上拉到一半的时候，会突然顿一下变得比较重。顿那一下就代表你勾到小管了。那勾到之后呢，我们就顺的往回收就好了。因为如果你收太快，它有时候可能只是勾到触角。对，你如果收太快，它触角会断掉，会跑掉。大家刚刚都有听到了哈。好，我们就这样全员就钓。钓到的话，我们今天第2个，一个比赛，一个钓到就走，好不好？哇，它跑好快。好，停了。1、2、3、4、5。停住。好。然后呢，现在呢，就是要等待吗？我就感觉它的重量要一直这样子往上拉吗？刚开始都是这个样子。哇，好漂亮哦！刚开始会很认真的往上拉，然后大概拉个10分钟之后，你会坐下。你拉那么快？还要拉多久？小管就看不到。小管这样看。小管有眼睛哦。多久？我想到再拉的，20、30秒拉一下就好了。弧度拉大一点，这样子钓到的你才比较有感觉啦。20、30秒拉一下，弧度拉大一点。你有钓到过吗？有啊，他很会钓啊。你最厉害钓过几只？10只哦，多久钓10只？就我们一个航程这样，一个航程钓10只。我们正常的一个航程出来就是从出发到下网回去大概3个小时。对，3个小时钓10只，那也蛮厉害。正常在钓的时间大概是1个半小时，因为还有下网跟航行的时间嘛。如果以6、7、8月来讲的话，平均一趟出来至少大概都30只啊，至少。真的哦。多的时候可能会超过100只，因为夏天可能大概50只。这样讲啊，现在我们的时间对没有这样子，因为季节不对，请看 BCR，BCR 有自己上 BCR。对，现在这个时间点本来就不太对啊，可是这个时间点钓到会比较大只。这个时间点小管还没来，它比较大只来产卵，它产卵完之后，大概是下个月开始就慢慢的小只的，然后到6、7月是最好钓的，因为长大了嘛。加油！好。你觉得累的话，我们就做这个，好不好？还没钓到没关系，我们先来吃看看有没有小管，先吃小管看它会不会来，好不好？这个是小管1叶干，这个是只晒1天的小管。要怎么吃？要横向的撕，因为我刚刚先吃它的脚，超级好吃的。这个超级下酒，对，这是只晒1天的小管，很好吃的，这会越嚼越有味道。对，我小时候是还是。
这个是我们自己用的，可是要量多，夏天的时候有时候会钓比较多或者抓比较多才有，不是天天有。以前都是晒2天的啦，它晒2天的就是你会越嚼越味道，可是会比较硬。对啊。另外是因为2天的话，以前没有冰箱可以保存，它晒2天它就是不冰也没关系。对，现在大家都是在晒1天的，因为大家就是想要吃软一点，吃它的甜味。对啊。对啊。多胖。对啊。对啊。它唯一的缺点就是少。还有吗？还有，等一下我们看那个我们专业的厨师表演。你有厨房吗？有厨房吗？这么巧，我去看你厨房。好，这个就是它刚晒完1天的样子，是这个样子。哇，好扁哦。对，有时候有些小管它肉厚一点会比较好吃，因为小管有的肉厚，有的就肉薄。对啊，它厚一点越厚会越甜嘛。你刚刚给我们那个算蛮厚的耶。这个是小管小只，它算还可以啦，因为太厚的话也不好咬。对，会越嚼有点压力这样子。对，这是晒1天。这个烤也很好吃啊。对，可是我们在地的人一般都用油煸。哦，能够吃起来酥酥脆脆。对，用油煸的话会比较不会那么干啦，因为有油嘛。对，那这没有东西怎么煮？这个等一下煮小管面的。那你还有什么？还有什么？还有我们等一下要煮的小管，还要加这个海菜。澎湖的海菜，这也是澎湖冬天的绿金。对，现在澎湖冬天采这个海菜很好吃，不管你什么东西，只要加下去，对啊，海鲜味非常的重。那等一下煮，怎么煮小管面？哦，好啊，来，我们就煮吧。好，好 ，OK， 那你们先继续钓嘛。好。有小的丁香鱼而已啊，还有扁鱼啊，还有鱼啊。因为现在本来就不太会捞到小管，因为现在有小管会比较大只，它大只的本来就比较捞不到。大只的捞不到，它会比较聪明的，所以它比较捞不太到。对，真的晚上抓小管在卖的，他不会拿钓竿在那边钓，钓到钩卖手都断了。这很大只呢，这个是扁鱼，小只的扁鱼。好了，这里你不要看有好多种鱼耶，来小心那个有会刺人的哦，有会刺到会很痛的哦。我是想跟大家说，这就是我们今天忙过一个晚上的收获。好吧，这里臭肉鱼嘛，有臭肉鱼，有扁鱼。哦，这个就是扁鱼的，这一条是臭肚鱼。臭肚鱼的小时候，你不要不相信，它吃到手指头会痛到嘎吱窝。它是一个神经毒素啦，就吃到的时候会一直抽痛，一直抽痛。是哦，对我刚刚就吃，大家网就被吃到一下。你现在嘎吱窝不舒服的，怪怪的。这个吃到会很痛，这臭肚鱼就是。你们很常吃臭肚鱼？对，那好吃，它没有刺啊，它肉多它没有刺啊。但是它吃到神经会痛。煮熟就不会了。对啊，它神经毒素啦，你就吃到就是用泡温水啊，或者是尿就不会那么痛。尿那不是很麻烦？吃到尿一下。因为尿也是温水嘛，所以那个毒素就比较容易溶掉。好，那我们现在就慢慢的往回收工，好不好？这是晚上抓小管在卖的船家作业方式这样子。夜钓小管是因为我们要等待让它聚集嘛，它等待的过程，那个船员闲着也是闲着，就是拿着钓竿加减钓，后来才衍生出夜钓小管这个休闲活动。人家说种植东西跟渔民都一样，它要靠什么？3个，一个是什么？老天爷，靠天；一个靠海，对不对？海赋予我们丰富的物产，再来这个靠人。今天靠山山倒，靠海海枯，靠人人不屌，就这样。好不好？我要帮渔民发个声啦，因为你看每年的寒害啊，或是台风天，对不对？农损看得到，好渔民看不到，所以农损可能还有1公顷赔几万块干嘛的，渔民不行，因为天气不好，我们就是不能出海啊。我第一次吃海鲜的煲仔饭，对，因为这用的是国米，长米，对，丝苗米。哦，对哦，我本以为他们的那个丁香鱼，或者是它的那个巨无霸虾米，可能会很抢味道，可是还是人生改很好。出发喽！这明显看就粤菜。对，没错，我们主厨擅长的就是潮粤的料理。他也是澎湖人吗？是香港来的。香港来的。香港傣楼啦。傣楼嘞哦。那这是什么？这是我们澎湖很厉害的高丽菜酸祖鲜鱼。花菜干。对。我刚以为是祖鲜鱼。我想说这是什么？神仙鱼吗？祖鲜鱼。
菜干跟花菜干是同一种。对，没错没错。那高丽菜酸，它这个酸度是很够的，所以它是搭配着龙胆石斑。龙胆是从养吗？对，澎湖养的，很肥的，而且它那个酸菜的脆度很够，所以酸酸甜甜很开胃。很下饭的一道这是菜。用这个师傅的一些概念去做，因为香港没有。哦，对，没错，对。我们是潮越的师傅，然后他结合我们澎湖的一些在地的食材去做料理。那其实这一道也是澎湖的家庭的小菜，都会有这个高丽菜酸煮鲜鱼。对，煮鲜鱼。这两个师傅倒有逼我，是不是？煮鲜羊。其实就像我一开始知道说是那个詹姆士詹哥要来采访的时候，我就说哦，詹姆士棒，James 棒。就像煮鲜鱼一样戳到我的笑点。哦，台北有事是不是叫我先回去是啊？高丽菜干它不见得是煮龙胆石斑。对，在澎湖它可以煮个小鱼啦，煮什么石酪。石酪，对，石酪它的胶质也是很够。对，但是我们会用龙胆，是因为它的龙胆的胶质很丰富。对。对。那你刚好也是澎湖这边的特产。对，没错。这个就是很。这是我们是潮越的师傅的潮越烧腊。对，那它是有烧鸭、油鸡跟蜜汁叉烧。对，蜜汁叉烧。广东人做的。广东人最厉害、最拿手的就是叉烧腊。嫩不嫩？嫩，很嫩。它那个皮的油脂对，很够，而且对，而且它皮的表面有就是蜜汁烤得蛮脆的。好，那这个也是澎湖的龙虾。对，这个是我们的那个龙虾尾，是很鲜嫩。这个师傅他有去把它先大火炸过，把它的甜味锁住。炸过的好香。对，炸有个好处是，当你在打海鲜也好，或是任何东西，你在过油炸的时候，它的甜味就不会跑出去，然后它就可以把这个甜味锁在里面，所以吃的时候它咬的时候，每一口在咬，它的那个甜度就会释放，就会释放出来，就是让人家觉得很舒服的。对，等一下，这要趁热。对，这个就是我们的海鲜煲仔饭，它是用我们澎湖的一夜干的那个小卷，对，然后还有虾米的那个虾米，你们的虾米也太大了吧？虾仁呐，虾仁。然后呢，这个料理上还有那个丁香鱼，对，还有这个小猪背，小猪背，对。然后这个包饭呢，就是要淋上这是传统包饭的酱汁。对，这是我们港点是那个不是港点，是我们的主厨特调的，它这个很香。我第一次吃海鲜的煲仔饭，对。因为这用的是泰国米。长米。对，丝苗米，泰国的丝苗米，对。哦，是哦，我感觉它的那个丁香鱼，或者是它的那个巨无霸虾米，可能会蛮抢味的，我觉得还是有点改的不好。而且它的一夜干的那个小管干不会很硬，它完全不会很硬，对。其实像这个也是我们澎湖的家庭家家户户都会有的一夜干的那个料理。那个鸡汤是什么？哦，这个是我们的乾隆花菇煲鸡汤。花菇哦。对，花菇，我们主厨特选一定要用花菇，因为花菇它的肉比较厚 ，juicy 比较厚实，对。对。那因为其实像现在夏天嘛，那我们主厨会特别用比较温补的中药材，而且这次我们主厨是用那个香港的那个煲汤的方式去，对，就是慢慢的去熬它，而且它的那些鸡肉的鲜甜都在这个汤汁里面。哇，喝到那个鸡肉的灵魂了。对，很像它那个滴鸡精的那个。对，哇！我们一般想说，你喝哇，它的味道是什么？我第一次形容，我不知道它灵魂，他马上就对，是真的。你再感受一下。从第一趴开始录人就觉得怪，这两个人，从祖先出来之后，哇，跟他的灵魂啊，今天一整个就出来，就是
是灵异事件。但说真的，你只要去这个地方，你当然希望让在地人可以用在地的食材去做一些特别或者他们自己独创的料理，或者是传统的料理。很有趣的现象是，如果你用在地的食材，但你找一个外地的人进来，用在地的食材做，他又带一些新的风貌。对。好比说这边是粤菜系，对。光这个，对不对？大家就想象不到。但如果没有好的食材，对他来说也是困难。这个在香港也不太会有这种。对。香港的，我们澎湖的，但他不见得有啊，对不对？对不对？就算他有，他也没有灵魂。好，那边是我们的人在那边放。阿刚有抓到？有哦。那你可以帮我多挖一点10颗吗？有啊。有是？好，太好了，太好了。这个叫什么蟹？你看一下。我们都叫它北爹啊。北爹啊。对。啊，这个好吃吗？好吃。好吃哦。哎，出发喽！这边是很难得的经验啊。哦，因为这边听说是你认识。我看到我朋友了。我们自己找的，不小心的是。刚好就找到我朋友。哎，所以也不知道发他来干嘛。什么？对不对？意思？有这种资源不早点讲啊！现在才这样在遇到，哎，我遇到朋友了，这样给我们惊喜，是惊吓，好不好？开心！哎，我们9年没见了。9年没见了。差不多。那就不要录啦，就让他们继续去救就好啦，对不对？你往你右边后面走，往前面走啊！快点，快点，我们赶快去！好久不见，你们9年没见了，差不多哎，上次有那种吗？有哎。那你知道我们原来认识的时候，你知道有他吗？不知道哎，是他跟我说，哎，好像是你是不是你这样子？对啊，因为我看到那个 rundown 上面有写上你。我懂你的意思，我跟他去领你走。为什么？他不知道 rundown 有你。他后来知道了。我知道，后来知道。因为你跟他联络了。对啊。对不对？所以你是澎湖人。对啊，对对，没错。就是要认识这种澎湖在地人，对不对？不要认识那种，对不对？明明这边有资源不拿出来交的朋友。来，我们上船吧。好，欢迎欢迎。我们现在已经坐了船呢，开始往外面开。哦，但发生一件事情，让人家觉得很丢脸的事情。原来我认识罐头，我以前坐过他的船。小船啊，小船的时候。现在的船超级豪华。你换这个船换多久？2020年才造好。大概2年而已。对对对。那你是从哪边拉回来？这是高雄的船。高雄台湾制的，台湾制的船。真的，我们台湾制船其实很强。世界前3大。因为我们都知道，澎湖人，对，不要说有没有船，都有自己的景点，对不对？对，对不对？因为海这么大，又这么多岛，那更何况你是有船在身上，对，那你应该有一些景点，大家不知道。有啊，我们有2、3个秘境这样子。对，我们这次他就要带我们去秘境，听说有那个。对，抓得到吗？我们去都抓得到啦，多少而已。所以我们现在去这个岛要多久？我们大概还要40分钟左右。哇，那真的很密耶！那是一个无人岛这样子。比较一下，现在速度是很慢，对不对？现在大概10节左右。那它可以加速吗？加速效率不大，最快可以几？12节。现在10节，休息。现在是经济航速，对，最省油的时候，对。那你可以稍微让它快一点的感受一下。好，差不多这样。哇，好大的惊喜哦！以为会有点这样子，没有，就是引擎声音会稍微大一点那个。这个是声呐没错。对，没错。这个风帆船的小船也有这个，我记得。其实船都要有配备，基本配备啦，对不对？安全问题。这个是方向航道，这是我们的 GPS 导航。那如果晚上的时候你看不到四周的环境的话，你可以用判断导的方向。当然我们还有传统制的罗盘啊，只是现在我们科技发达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看这个。比较少用罗盘。对，除非它所有的故障掉了。对，所有的仪器故障以后，我们就用最传统的方式。那是什么？这是我们的舵脚。这是度数嘛？对，就是360度嘛。对，这是电子罗盘，它是罗盘，电子罗盘。那这个航椅呢故障以后，就是这边会有基本都要配备一个传统罗盘。所以说，这个在开船航行的时候，最怕就是失去方向。你看，光是罗盘有3个，
开这个船需要考航海术嘛，对不对？要啊。然后有几个？我们这个是属于24米以下，属于那个职业用小船啊，对，游艇，对。那再上去呢，就是要再往上考这样子。要考的内容是什么？内容啊，很多就航海的知识啊，然后机器也要啊，很多项目，对。那这个跟风帆船又不一样，对不对？不一样。那你花了多少时间考到？我小时候就考到了，8岁就考到了18岁。那时候你有摩托车驾照？有啊，摩托车啊，汽车那个。你应该还没有18岁就在偷骑摩托车。对啊，哪个男生不是？好。这个就是我们在船上这边去感受一下澎湖这边，除了陆地上的一些海鲜海上的一些所谓的活动之外，这个也是算是新兴行业，对不对？不管是风帆船或是用游艇费用的话呢，我们在私讯那如果说我们可以把这些资料 pass 给大家，其实来澎湖这边玩这样的东西是很有趣的。这个船可以坐到30个人，30个人对，30个人，一个人分费没多少钱啊，对不对？但记住，人越多，神越多。好，我们现在要去前面的洞穴。这洞穴，我本来以为是隧道，但它是洞穴。那这个船呢，是一个救生小艇，本来应该速度很快，那我们现在明显可以感觉到，那个船头有点往下，知道为什么吗？往下潜。辛苦了。好，洞穴就在这个地方。可它是一个礁石。这该不会就是玄武岩吧？这不是玄武岩，不是的，它就是一个比较，这是玄武岩，真的。你看，是不是？对，这是玄武岩，然后这个洞啊是海蚀洞，海水一直侵蚀到露出了这个洞。哇！为什么叫玄武岩？玄武岩就是海底火山喷发澎湖是那个火山岛，对，火山岛。对。所以这是海浪侵蚀出来的。对。好漂亮哦！你有上去过吗？我没有。你没有上去过？我真的没有。真的刚刚有人已经上去抓螃蟹的。对啊，它是一个很特殊的自然景观。对啊。看到这种大自然景观，就会让人觉得叹为观止。对不对？这个岛叫铁山。这是一个岛。这是一个岛。铁山。对，铁山屿。然后是它的海蚀洞。他们一般抓螃蟹抓多久会抓到？看状况是哦。对。大概会多久？大概会多久吗？半个小时吧。半个小时。螃蟹的量好像没有预期的理想。其实这边夏天很多海鸥。海鸥？对，他们遍布整个这个岛上面都是，然后会带客人来喂海鸥。对，可能有一些鱼肉啊之类的，海鸥就会来抢。海鸥吃很杂，它可以吃鱼、吃螃蟹，还可以吃。对啊。那边是我们的人在那边放。刚有抓到。有哦。你可以帮我多挖一点石刻吗？有是，好，太好了。有人在浮潜呢。哪边？这里啊。他帮我们抓螃蟹，所以有人在，他早就下去了，好不好？有人在浮潜。看他有什么？这个叫什么蟹？你看一下。我们都叫它北呆啊。北呆啊。对。可以摸它吗？它会不会夹我？会哦。你摸它先摸它上面好了。这什么逻辑？为什么说可以摸它吗？对啊。这个好吃吗？好吃哦。北呆这样很棒的一件事情，我们确定食材已经有拿到，螃蟹有拿到，石刻有拿到。这螃蟹跟石刻还会有什么？今天以这两样为主打，对不对？主打这2样。Today special。今日特餐。特餐，主厨推荐。好，那我们可以回去了。好 ，OK。对。然后接下来酒鹅放进来，它就有这个鹅辣的味道。可以。那吃的时候呢，有没有看着海，然后吃着螃蟹，然后蘸着面包，然后等晕船。出发喽！好，我们就拿到了北戴亚，然后跟酒鹅，那我们把它做一个有点像是蒜香的这个酒鹅海鲜吧。对啊，因为很简单，就是蒜味下来，然后把它这个油脂弄出来，然后可以用面包来蘸着吃。这也是大家很常看到，我很常用这样的方式。如果在没有任何的材料当中用这样的方式是很快的。那油可以稍微多一点。那你不管你是用橄榄油或是用葡萄籽油都可以。然后重点是来蒜头先进来，
它的重点是在蒜头把蒜香味煸出来，然后你这边盐可以先下来，然后胡椒上。好，它这个时候再开。这一道其实它最麻烦的就是蒜头的部分，其他都还好。看它现在开始很快温度上来，对不对？那你一旦温度上来的时候，你就慢慢去煸，你把那个蒜头的味道煸到橄榄油里面去。那你眼睛盯着看，如果你技术很好，它大概1/3变色，你是虾子或是酒，很快就放进去。你的技术没有很好，大概1/5变色，你就可以开始继续往里面放东西。哦，那温度可以怎么样？不用那么高，降低一点没关系。因为温度一旦高，蒜头的味道还没有到油里面去，你就会觉得，它怎么已经有点臭味搭出来了。这个很尴尬的是，如果蒜味没出来，它不成菜；如果蒜过头，它就苦。那你要去计算蒜的同时，你今天用的什么？我们今天用的是螃蟹。螃蟹的话时间比较久，所以我这边大概会差不多变色，大概只有微微开始变色，我就会开始把螃蟹放进来，因为它需要时间。那如果是虾的话，很快啦，大概1/3个变色你就可以放进来。最棒的是什么？你吃完之后，这个橄榄油你可以沾着面包吃，这是最过瘾的事情。然后它蒜香味出来了，好，你看开始有点变色了，对不对？好的，螃蟹就可以进来。甲类很棒的地方是什么？像这些汤汁都可以进来，然后就慢慢去拨它。那你拨的时候，为了怕蒜太容易焦，你可以离火，然后等到没声音再放回来。哦，蒜开始有点变了，没关系，再过来啊，你可以用橄榄油往螃蟹上面淋。不然焦掉，它整个苦掉就不好吃了。我再放回来。那你会想说，那为什么你不开始先炒螃蟹？可以，但是先炒螃蟹的时候，你的蒜香味就比较没有那么好。哦，温度又上来了，那你就可以只要温度上来就把它移出来。只有这个部分步骤比较重要了。那鹅啊，你不用担心，鹅啊最后再把它放上。哦，现在泡泡又没了，接着把它温度又下来，再放回来。因为你螃蟹也是要全熟。好，现在差不多了，螃蟹差不多都几乎熟了。对，然后接下来酒鹅放进来，这就这个鹅辣的味道。然后因为我们今天在船上呢，我们也拿不到9层塔啦、香菜，那为了要有品味出来，我们这就勉为其难用一下沾粉，好不好？还真是为难你。这样就有辣味。对，好，关火。可以。好，那吃的时候呢，我们会用切菜板装着，在船上就可以，有没有？看着海，然后吃着螃蟹，然后沾着面包，好，等晕船。来试一下来，这是3篮橄榄油下去煎的面包，你可以直接像这样吃，其实就很有味道。我很常我的早餐就这样吃，那你就可以沾那个油，这是螃蟹油。这个感觉到它各种差异性，好，对不对？然后你可以去下面找这个酒楼有没有挖起来，好吃吧？对不对？我们在船上这边，然后大家上来玩，然后吃这样的东西，还是很舒服的。所以来你们船上玩的客人很常会在船上做料理。我们会在船上做海鲜面。你们做给他们吃？对。但是吃了这个以后，我觉得我还是不要拿出来好了。你还是可以啊，你早就学起来。我要学。我们可以拿抓一个试一下这个对啊，它到底什么味道？你可以这样吃有没有？甜哦，经过蒜油还是香气蛮好。香气很浓。这螃蟹壳很脆，很好咬对。而它蟹膏是我觉得比大闸蟹还好吃。大蟹膏。我觉得2口一起吃，它吃起来很像饼干啊。但是北亚这种好像台湾的海岛都有，它都附着在礁岩上面，海水跟礁岩的交界处，不好抓，因为它跑得很快，对，跑很快。所以说要不他们抓我们也拿不到这个食材啊。对啊，如果有机会啦，我说真的，大家来海岛玩呢，食物当然是很重要，但是多看看，多感受一下不同的氛围，大家都可以试试看。老实说出走到访的时间点并非旅游旺季，许多行程也差强人意，但也看到了其中令人万物味的乐趣。重点是看到了咱们的海胆富裕有成这真是让人觉得开心的一件事啊！如果您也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订阅詹姆士出走料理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订阅小铃铛，接收影片最新的通知哦。感谢您。